生活，欢迎收看设计家新闻台，我是住得好。正式进入后疫情时代了，我们跟家的相处时间也变长，因此今天要介绍的设计趋势就是要如何更注重与家人互动以及放松疗愈之处，像是卧榻、穿鞋椅、中岛等元素都成为设计重点，一起来看看吧。1. 卧榻设计。根据设计家网站的统计，在整个装修市场中，2020年对卧榻的需求为 22.6%， 但在2021年却成长为 25.1%， 几乎来到整体需求的1/4。那为什么卧榻突然变得这么受欢迎呢？因为当我们在家的时间变长了，可以在卧榻上滑手机、阅读以及晒太阳，还有欣赏风景。上方的部分可以达到收视梁柱的目的，下方则能够作为收纳使用。另外设计师还建议卧榻可以规划在卧室当中，因为如果你进入卧室不想马上更换外出服，就可以在卧榻上休息，避免把病毒带上床铺哦。2. 中岛厨房。有中岛厨房的需求上升至 2.6%， 因为家人更常相处在一起，中岛厨房能跨越格局，连接起客餐厅，取代原有的机能，也能融合阅读休闲吧台以及吊柜收纳。在材质上也选择了不锈钢以及赛力石等好清洁的材质，耐用性也更高哦。接下来我们将看到几个在中岛应用上比较特别的案例。在坪数不够的时候呢，可能空间中放不下一张餐桌，这个时候就可以利用中岛直接取代餐桌的存在。接下来将看到最近比较新兴的设计方式，是通过中岛连接格局的功能，取消客厅的茶几，与餐桌做一个结合，达到串联客餐厅的目的。3. 玄关穿鞋椅。家中有穿鞋椅的比例从1年前的 7.4% 增加到 9.0%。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看看精彩的案例。玄关穿鞋椅可以合并收纳柜、洞洞板等实用功能。另外，它也可以结合铁件或是长虹玻璃延伸出屏风，有效可以化解穿堂煞。同时，也能直接放上一张单椅，让家中有小孩以及退休族群在穿脱鞋的时候安全又舒适。4. 家事间。家事间的兴起是为了让人长时间在家有更舒适的做家事环境。接下来我们将看到几个精彩的案例。像将洗衣机放在阳台以及户外，很容易有损坏的问题。通过将洗衣机融入厨房里、浴室外，或是增设家事间的方式，一方面可以整合好管线，更可以符合洗澡、脱衣服的动线。最后还有一个趋势想跟大家分享，就是因为在疫情期间，许多人的生涯规划有了改变。为了在家兼顾工作与生活，整体装修市场而有了 6% 的成长，甚至还在不断的上升之中。虽然我们都还在疫情当中努力，但能通过好设计拥有自己的家，绝对是最开心的事。好的，本节新闻内容就是这样，千万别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及开启小铃铛。如果想知道更多设计趋势，千万别忘记锁定设计家新闻台。我是住得好，下次见，拜拜。